好的，欢迎回到 Guess 看一期少期玩具评测视频。那么今天呢，我们来介绍的内容是这个由 TTK 出品的假面骑士龙骑龙召姬版本变身腰带。那么外包装呢，没有什么特别好看的，就是一个完全没有图案的纸盒子。我们之前呢也有介绍过他们的另外一个跟 CSM 规格差不多的收录台词的版本。那这次龙召姬版本的卖点呢，其实你没有买 CSM 的龙召姬和卡片，只要有卡盒就可以听到各种技能音效。但是先来快速的过一下内容物：腰带本体一个，电池舱盖里面十字螺丝拧开之后，需要自己准备3节5号电池。2个腰带侧面的装饰跟之前的版本对比一下，也是没有任何做工区别的。背后也是直接用的魔术胶，正面同样有消除 CSM 版本的核膜线哈。腰带带子部分也跟之前的版本一样的啊，没有什么区别。外面呢都有做涂装，然后是这样子分成2节啊，直接扣进去一拉就可以这样组合成一条比较长的带子。左右两边也都是活扣，可以直接卡在腰带背后。背扣部分也是全涂装，跟之前一样啊，没有什么特别好说的。卡盒这次的话呢是限量前1000个，会随机附赠一个卡盒。我这边呢直接是龙骑未契约的卡盒，卡片方面也都是未契约规格的卡片哈。打开之后里面有弹簧，可以把卡片直接塞进去了。整个卡盒规格呢也跟 CSM 是保持一致的，包括这个识别位点啊，也都是可以直接跟 CSM 进行通用的。然后背后开关直接开机。开机音效跟之前台词版没有区别，能够触发的按钮一共有4个，上面左右2个，左下角1个，还有一个抽卡部分的红色按钮。那我们在刚开机变身之前，短按右上角的按钮会有腰带出现的音效。只有这一个哈，然后短按左上角按钮是怪物出现音效。再按一下停止，短按左下角是 BGM 播放。这次的话 BGM 一共有收录13首。BGM 按钮长按的话会有 BGM Standby 功能，你想听第几首就让它响几下，然后再松手就好了哈。OK， 这样子变身完成之后就会自动响起 BGM。在变身前单点抽卡按钮是不会有音效的。然后来演示一下变身玩法。这次的话呢，我们看到它左下角还是会有识别位点，也就是说这个腰带里面呢是有好好的收录13个不一样卡盒的音效的。你插对应的卡盒，它变身之后触发的音效也是不一样的哈。这个插进去的时候还是会稍微有一点点小卡，但是往里面推的手感是顺的哈。变身完成之后会响起我刚才选的 BGM 哈，然后变身之后短按左上角的按钮可以进入镜世界，然后响起镜世界的 BGM 哈，再一次退出镜世界。进入镜世界之后呢，我们长按这颗按钮，就会响起镜世界消失的倒计时。变身之后按下面的按钮，还是播放 BGM 哈。如果变身之后直接单按右上角按钮的话，是没有特殊音效的哈。按正面的红色按钮，如果卡盒里面有卡片的话呢，就是抽卡的时候顺便压到红色按钮哈，这样子。抽一张卡之后，按右上角按钮就是龙召姬的召唤音效。这个是召唤武器，召唤武器之后再点一下，这是武器攻击音效了。再次抽卡，然后摁右上角按钮，就切换卡片了。再往后。变下机之后，
会变回第一个召唤武器，一共就是这几个音效循环播放啊。如果你想要决定你下一张抽到的是哪张卡片的话，我们就在变身之后长按右上角的按钮，它这边可以选定哈。选中你想要的卡片之后松手，这个时候你再去抽卡释放，就一定是刚才你选中的卡片。在变身完成之后，我们长按这颗正面的红色按钮，可以触发生存卡片的选择，它呢会循环播放烈火、疾风还有无限3张卡片的音效。你想要听哪张卡片的音效，就在对应音效的时候放手就可以了。我们来试一下，比如说我们要听这个火焰哈，龙骑的生存。3个音效循环播放哈，我们要第一个。这个时候短按红色按钮抽卡，就会响起火焰的特效音效。然后短按右上角的按钮，这个是龙召姬的进化音效。再按一下就可以读取生存卡片。这样子的话就变成最终形态了，并不需要更换中间的卡盒哈。这个时候抽卡，音效会变成生存形态的版本。然后在这个模式下，长按左上角和抽卡按键可以变回普通形态，卡盒直接拔下来解除变身。然后你想要变身之后直接听生存模式的音效也是没有问题的。我们在未变身状态的时候，长按上面的2个按钮。在这个状态下，除了龙骑、夜骑还有奥丁的卡盒以外，你插其他骑士的卡盒，它会直接进入对应的生存模式。那因为我现在手上没有其他卡盒，拿手戳一下，只给大家演示一下哈。直接是生存的音效哈。长按左边上下的2个按钮，可以进入未契约的空白模式。这个状态下，你插入除了龙骑、龙牙、奥丁3个骑士以外的卡盒，它就会触发对应骑士的空白版本音效。然后如果你直接插生存模式卡盒的话，它触发的呢就是普通卡盒的音效，大家就理解成它退化了1级就行了哈。比如说我要插这个夜骑卡盒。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刷卡再用龙召姬读卡的话，就会按照顺序触发武器召唤、召唤兽封印还有召唤兽契约的音效，然后契约音效响完之后就会自动升级变成通常形态的卡盒。这样就契约完成了。这时候再抽卡就是正常夜骑的卡片了。
跟之前的台词版本一样，这次龙召集版本呢也是有一个美版的音效。想要进入美版呢，就先关掉开关，然后长按左上角的按钮的同时打开开关，这就进入了一个美版模式哈。BGM 会变成美版的2首 BGM。然后怪物出现音效。没有区别，但是腰带出现音效会变成美版。这个时候变身，变身音效同样是美版的，抽卡音效也会发生变化。生存模式，选择音效没有变化。抽卡之后同样会响起特效音。但是没有办法触发美版的生存模式音效哈。解除变身音效也是会发生变化，不过我记得目前为止市面上好像是没有收录刚才这个美版的抽卡刷卡音效的玩具的哈。这款是我第一次遇到有收录这个音效的玩具，当然如果我有记错的话，欢迎大家在弹幕或者评论区里面指正一下。整体外观做工呢还是维持着上一款的水准哈。然后关于这个附赠卡盒的问题，个人还是比较希望能够在之后的几个版本里面稍微改进一下啊，它干脆就直接送一个主角卡盒就好了嘛。当然要是没有卡盒的话也没有关系哈，它这边也是可以直接用手去戳，同样是可以听到不同旗帜的音效的，大概也是这么样一个感觉的产品。那么这期视频就先到这里，我是 Gas， 我们下一期再见。